了。这大叔看着真的莫烦起了。嗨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河边看他们钓鱼，看他们能钓多少。帅哥，有没有鱼？没有，没有啊。暂时没有。来了多久了？来了差不多1个小时吧。1个小时。哎呀，1个小时你还说没鱼？这是什么？我给小伙子，这是鱼呗。都是小白条，挺不错的。看你这发型，是不是刚刚放出来？操你！晓得嘛？还讲出来，操你的！怎么样？里面个个都是人才，都不想出来了。说话又好听，是不是？看来你也是同行哦。哟，第二个3颗的包，可以哦，表。更神，这条更神了。哎呦，好小好小。又差不多第2场，我给了。第2场这比反倒要对，昨天得好多的。就是今天个人得吧，是不是你都发现他帅个？那必须的啊！你应该戴副墨镜来的。没，那墨镜没戴的。耀眼的，不错，小伙子。都第2个啊！就得2个吧，好吧，那3个。拿到第2是第2个。哎呦，漂亮！从明天开始我们改了专业来钓鱼的。哦，好，接不起来都噻我。为什么这一下子20分钟不到？太给力了，表。是啊。哦，主要是你拿了。还是你个发型，主要是你个发型太有气质，那鱼都像上钩了。没有，主要是你拿了噻，你没拿的时候，我梦里面都是嘛的。有皮直接啊，配早好不？对的。都是2道多。希望没有啊。